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彪哥。现在我和半斤来到老房子了。昨天晚上下了雨，今天很凉爽。现在半斤来老房子跟土豆玩了。来，半斤下车。哇，这里又有2条狗狗，好漂亮哦。走吧。那个狗狗哦，那是公狗，难怪它那么大。这小母狗。半斤找土豆去了，走。等一下我们去菜园摘菜了哦，土豆，赶紧啊，去下面玩哦啊，你们2个不能打家伙哈，正好。去摘菜了。土豆走好一点啊，赶紧。走，我们去菜园摘菜了。土豆的狗绳是铁链来的，以前买的是绳子。一下就给它咬断了，所以现在就买了铁链给它，现在它就咬不断了。我们去菜园了。好了，这里来，到了婆婆菜园啦，今天带你们2个过来摘菜了。今天下雨，不给你们跑了，用绳子牵着你们吧。你看，那个田地那里都是水，你看整个一身很脏，直接就过来菜园摘菜就好了。赶紧帮忙摘菜喽！摘呀！摘菜呀！摘呀！哦，有半斤是牛来的，半斤吃玉米叶哦。由于昨天下了雨，今天地很湿，我都不敢放它们出来奔跑了。等下搞到一身都是泥还有水。然后玩了一下，我们就回去喽。婆婆在那摘菜，我先带他们先回去了。改天再过来奔跑吧，半斤。今天下雨太湿了，等下整的一身都湿了就不好了。哎，换一盒。半斤我已经送回去了，因为今天下雨，然后半斤的毛太长，怕淋湿了就不好了，很难干的，它淋湿了。今天本来想装空调的，户外装空调的，
然后下雨做事又不方便，然后等它天晴了，我再装空调吧。现在把那个空调主机先清理一下，看一下有什么地方要维修一下的。如果不用维修的话，明天就好天了，就直接可以装上去了。好了，把空调整理一下，把空调管整好。明天出太阳了，就可以把空调装上去了。土豆哪里去了？这个家伙下雨也到外面去玩了，我去看一下他。哦，他在这里。土豆，下雨不要出去啦！你看，一身都搞湿了。你不会感冒吗？土豆就是身体很好，他身体素质很好。你看他，有过段时间帮你洗澡啦，久都没洗过澡，到时帮你洗澡哈，土豆哈。来，帮你拍个照，给朋友看一下。哎呀，土豆也很可爱的哦，我还欠你个鸡蛋哦，土豆。那天跟半斤吃鸡蛋没有跟你留，到时我再拿给你吃了哈。这条管有点问题了，能拆的时候把它搞折了，它虽然没有断，如果装上去的话，空调就会不凉，因为那个冷媒通的时候就会有阻碍，所以这可能要切掉重新焊接了，这一点，这比较麻烦一点的这样子。看一下那一台，看一下这一台看怎么样。这台还可以，它没有折，有折了的话就不行了。空调就装在这个窗门上面吧，装在窗门上面，到时有装到那里面对着吹，可能就不好，就在这边吹吧，就装在这里。然后那个主机。看一下那个主机放在那上面去了，放在那个楼板，那有一点楼板，放在楼板上面吧，那到时会比较方便一点，放在上面。不过现在又要下雨了。